中场访问完，现在访问到高师国文的教练蓝敬杰。教练，请问你觉得对于国文上半场的表现，你觉得怎么样？可圈可点，可圈可点哈。你觉得上半场哪一个球员表现是高师国文可以领先十三分的关键之一？林世杰。林世杰，世杰的表现，你赛前有交代他就是要做好什么样的工作吗？或者是有什么样的战术？就是叫他随便打，乱刀流。乱刀流是他的功。对，乱刀流就是他的 freestyle。好 ，OK， 好，我们谢谢教练。那教练，你觉得我们这一场可以赢几分呢？基本上十五分没问题。十五分没问题。好 ，OK， 我们谢谢蓝教练。好。来，接下来我们访问到，要访问谁？要谁要接受访问的？